我再强调一次，我们在讲的不只是新竹而已的容积率暴增有没有违法的问题，而是司法减调有没有双标的问题。进一步我们再来探讨这个新竹而已到底有没有相关的争议呢？原本他们在招标的时候容积率是250，因为这个250很多的医院觉得太低了，所以他们没有来得标。可是等到马街得标了之后放宽到450，那么当中他们当然说一切都有经过审议的过程，可是它确实违背了公平采购的原则，也就是你一开始来设定招标的时候给的是250，怎么最后得标之后变成450？那我们就要问了，当中这样子的承诺是不是有涉及图利的问题？不能说用 BOT 一句话来当令箭，因为这确实违反了公平采购的原则。而且林智坚前市长可以这样子来跟法人做承诺吗？这当中有没有违反了一些相关的，比方说大家讨论的图利的问题哦？我们还是要再次强调，新竹的儿医容积率放宽如果没有问题没有违法的话，那么比照来说金华城它也是经过了台北市的都发局都委会的相关程序来通过的，一切合法合规，为什么司法减调会双标？为什么到了柯文哲就会转弯？那绿营这边说是这个战术才是中党在围魏救赵，我就说那个民进党不要那么紧张嘛，我们今天在讨论的不是新竹儿医到底有没有违法的问题而已，而是在讨论司法有没有双标，为什么在新竹可以在台北不行。我想这恐怕也是民进党政府必须要说清楚的。那如果林智坚前市长这样子的说法不构成图利，为什么柯文哲所谓的变迁要公务员不要违法竟然会构成图利的要件？明明放宽容积率它就是地方政府的权责，依照程序合法合规的审理，为什么在台北会跳过所谓的行政的程序直接进入到刑事，然后来把柯文哲意图要起诉他甚至现在羁押他，这不就验证了台湾的司法双标吗？其实是这个马偕医院相关的人因为有把这个讯息透露出来，然后衍生出了一些诉讼官司，那里面有录音，这个录音里面内容就是说林智坚市长亲自保证450%将来透过政党协商绝对不会有问题，也就是说是不是已经预知到可以放宽容积率从250到450%？